咱们理想车主有没有注意过自己的安全带啊？这个卡扣又大又重，每次乘客系稳安全带在解开的时候，都会啪叽一声打到这个 B 柱上面，发出很大的噪音。还有走在一些颠簸路段，这个安全带也会来回来敲打 B 柱，产生噪音。时间久了，可以看下自己的 B 柱啊，全部是擦不掉的划痕，特别影响美观。我们新车提回家这款安全带保护套一定要给它安排上，它是食品级的液态硅胶，太阳暴晒过后也没有任何异味，而且不需要任何背胶。这是装上过后的效果，可以看一下，非常美观贴合，就如原车自带一样。在每次回收安全带的时候就不会发出噪音了，同时也保护了 B 柱。有需要的理想车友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